秒告诉你 PUR 封边机涂胶不均匀，贴合面上下这个样子怎么办？首先在胶锅总成右侧把这个固定螺丝松到半紧状态，上下有2个调节螺丝，上面螺丝逆时针松一点，下面顺时针紧一点，涂胶轴上头往前倾斜，下面螺丝逆时针松一点，上面顺时针紧一点，涂胶轴上头往后倾斜。小白也能轻松掌握的预洗调试方法。常见的预洗问题有上面多下面少，下面多上面少，或者中间有接痕，其实这都很简单。首先在电机侧面这找到这2颗固定螺丝，松开它们。如果是板材下面多上面少的情况，就把调节螺丝逆时针方向拧松。如果是板材上面多下面少的情况，就把调节螺丝顺时针方向拧紧，调好后锁紧2颗固定螺丝就行了。如果是板材中间出现接痕，说明2把洗刀不在一条垂直线上，找到这2个旋钮，随便以1把洗刀为基准，转动另一把洗刀的旋钮，调节至2把洗刀在同一条垂直线上就行。封边机前面这里有一个把手，就是控制预洗刀洗多洗少的，是不是很简单？正常的调节参数放这了。掌握这套4.1规律的修边调试方法，你闭着眼睛也能把修边调试好。第一，检查修边布套的上下动作，前后弹簧是否有压力，主要检查这2个位置。第二，检查修边上下的动作量，就是看垂直纺行轮过板时，垂直纺行轮会向上，过完板后会自动回位，整个过程中圆盘跟着板材转动，如果没有动作，上面调节这里，下面调节这里。第三，检查修边的前后动作量，看这个斜靠轮过板时，垂直纺行轮后退，过完板后也会自动回位，在这个过程中圆盘跟着板材转动，需要调节时，上面调节这里，下面调节这里，动作量在1到2毫米就行。第四，我们客户反映最多的问题，为什么这个修边手柄怎么调都没用？因为你没有按照我前面几个步骤检查，有动作量时再去调节这个修边手柄就可以了。最后记住这条规律，板材过完精修边后，弧度要略低于想要的弧度，封边条要略高于板材，剩下的交给刮边处理就行了。以上就是4.1规律的修边调试方法，还有不会的可以评论区告诉我。刮边跳刀不稳定，检查这4个定位缓冲就行了。第一个位置在这儿，检查前后的缓冲间隙，间隙为1毫米左右就行。第2个位置在这儿，检查上下的缓冲间隙，间隙1毫米多一点就可以。第3个位置在左边这，检查前后的缓冲间隙，间隙也是1毫米左右就行。第4个位置在右上边这，看这个并母垫片的间隙，检查上下的缓冲间隙，也是1毫米左右就可以。这4个定位缓冲调好后，还要检查下弹